韦尚，我们要走3个路口，至少要15分钟才能到地铁站。哦，跟着我，丢不了。我送你回去。你送我回去，顺路吗？我多晚回去都没关系，你不一样。还怕我把你卖了？哦，没有，我就是不想太麻烦你，老麻烦。不麻烦，只要你觉得不麻烦就行。走吧。很漂亮。跟那一天完全不一样。哦，我叫个车。还是习惯打车吗？要不要坐地铁？我也想坐地铁，每天打车太浪费了。但是坐错过几次之后就不干了。怎么会坐错呢？报站经常听不懂，还没有电子显示屏，稍不留神就坐过站了。韦尚，我们要走3个路口，至少要15分钟才能到地铁站。哦，跟着我，丢不了。这么安静一路太尴尬，还是找点话说吧。原来你喜欢去那儿打球啊？我今天第1次去。哦。我同学上个月跟他们打球输了，想请我帮他们找回场子，一直求我求了半个月。怎么不问了？啊，我就是在想，肯定是关系特别好的朋友吧，才能从鹤兴赶到这儿来帮他打球。不算。有一次，想请人吃饭，没时间又没钱，这场球算是一个交换条件。他可真爱请人吃饭。走吧。哦。这个时间地铁里的人就这么少啊？这条线路人少。哦。
我们还没有正式认识过呢。那你想怎么认识？我叫英果，那个我知道，你给我发了第一条消息，就说过了。哦，对，好吧，全忘了。我跟我弟是一届的，我们都是大4。我这学期没有课，我弟专业也是。我们来这边是因为他申请了这边的大学，所以想提前过来适应适应生活嘛。但是他没有来过，所以他爸他妈就不太放心。我之前来旅行过，而且刚好报名了9球公开赛，所以就提前2个月陪他过来。你看过我的全部有效证件，还有什么其他想知道的吗？出生地、出生年月、学校，包括家庭地址，你都知道。除了所学专业以外，想不出还能交代什么了。不是，我那天真的不是想要看你隐私，我没有认真看，我就，只知道你27岁，比我大6岁，对吧？对。我本科是在国内读的，毕业之后工作了2年，觉得没什么意思，就来了这里。在这边学的是传播 ，part time 3年，今年是最后1年。平时的话，基本都在核心，偶尔过来合。还有什么其他的你想知道的，随时问我。没有了，没有想知道的。好尬呀，像相亲的自我介绍。